好，今天邀请就是考取学员玉云来跟我们分享今年度考取高普财税行政双榜。那想要请就是同学学姐来跟我们分享一下你参加这个考试的初衷，那有没有准备过其他考试的经验呢？我参加考试是因为就接着就是大学毕业，就是升学跟就是出社会两条路，然后我不喜欢做研究，所以我先放弃升学这条路，然后再来就是出路的问题，然后我喜欢稳定的生活，加上我也觉得我自己没有很会面试，所以想说用考试来就是求工作，所以就选择高辅考，因为我本身也是财税行政就本科系，我是财政系的，所以才参加考试。那其他考试的经验，如果是说就是国考这一类的话，我在考国考之前应该是就都没有，对，就是考国考就是第一次。然后但是决定要参加以后，我除了高辅考的话，我还是有去参加一些其他的，就是国营企业之类的，就是有考试，然后可能科目有一点相关，我就去多考几次当练笔这样。好，那为什么要补习？你觉得就是志光对你最大的帮助是什么呢？虽然我是本科系啦，所以我其实很多都有基础，但是补习一方面是帮助我复习，就是函授听下去就是等于我再 review 一次，然后另外一方面是我有几科我自己知道，像是我的那个总经的部分，然后还有我的会计跟我的民法是严重的不好，就民法跟会计真的很烂，所以我一定要就是从这也不是复习啊，它就是基本上就是重新读一次，就是重新再可能要换个老师教一次，有学校可能就那时候上课没学好，所以才想说要找函授这样子，然后就让自己有重新来过的机会。事实上就是我后面的算会计可能没考好，但是我的民法是有成功救起来的。那你觉得准备考试啊，书要念多久或念就是多少才够呢？至少都读一次是基本，可能我是本科生比较就是说不准，像是我的税法就基本上看过去我就去考试了，我也没有再特别，我函授甚至没有看税法，然后我就看过去我就去考试，然后财政学可能也是就是函授加减停停。对，那你觉得要想要考上啊，最重要的一件事或一个信念是什么？我觉得就是坚持，然后另外就是还要有自制力，尤其是像函授班的，因为像我们听函授是很弹性，但同时也很容易就是我有进度落后的状况，那我常常就是发现我原本预估我应该现在要听到哪里了，或是我什么时候应该要听完哪一科了，但还没。对，所以自制力很重要，然后坚持读下去也很重要。那你可以给现在正在准备的学弟妹一些鼓励或建议吗？建议就像刚刚说的，就是这两件事，鼓励就是加油，坚持下去，反抗战的又就是你们的名字了。那可以形容一下你在知道上榜的时候当下的心情吗？我上榜当时就是都是朋友跟家人来通知我，那我那时候刚好正在工作，就在家里工作，然后就一边跟他们讲说等一下，因为他们就问我说啊，这是不是你？但我那时候我没有记我准考证号码，然后我在工作，我跟他讲说等一下先不要影响我，我现在很紧张，这样会害我工作的时候我在打字，就是不要害我打字的时候我手在抖啊。对，他就是一边很紧张然后很兴奋，但我那时候在工作，所以要尽可能保持平稳，先做完我的工作，然后后面就是开始在我家大声尖叫跟乱跑。好的，谢谢学姐玉云的分享，谢谢你。